老师，我是在10多年前第一次上老师的课程，可是其实呢，10多年前跟现在，我觉得老师真的没有什么变，唯一最大的变化就是老师留了胡子。然后很好玩的是，我们其实有很多同学，因为他们都很关注老师，然后老师应该是这一年才开始开始留胡子，然后大家就很好玩，然后就同学就问说，老师为什么要留胡子？我看了我不习惯啊什么的。所以我想要代替同学，就问老师，老师你怎么会想要开始留胡子？其实我22岁那时候就开始留胡子的。那因为我那时候是一个针灸的医师啊，然后22岁看起来好年轻哦。然后呢，大家看到这个22岁了，他们进来看着，医生在哪里呀？医生在哪里？其实是看到我呢没有把胡子留起来，人家看着太年轻了。所以我22岁那时候就留了，后来就剃掉啦，就没有再留。可是呢，我发现，其实为什么要留胡子啊？我发现许多的伟大的这一些智慧的老师们，我欣赏的佩服的、敬仰的这些老师们，我就可以看，原来他们有一个共同特点啊，很多他们就留胡子啊。比如说老子他就留胡子；比如说爱因斯坦他就有留胡子；比如说这个孔子有留胡子；比如说佛陀其实也有留胡子，只是现在呢画面都没有了。比如说伟大的音乐家那个什么柴可夫斯基也有留胡子，就感觉这个是自然的。所以这个是很自然的一个爸妈给我的东西，我就把它自然的呈现。以前男人就有留胡子，是到后来，其实我发现西方那个因为很绅士干嘛，开始把男生的胡子全剪掉了。其实那个是一个西方的集体意识，就是说我们大家要这样子才是一个好像一个标准的这个团体的族群的形象，对，对，就好像如果说清朝东方女孩子要绑小腿然后就你要绑那个小脚，好像就变成是一个集体的形象，那你就根本可能不喜欢这样子，你就要去绑，然后让自己好像打扮的婀娜多姿。就是说有时候是集体的意识，就是说原来好像是不留了，然后大家全部把胡子剃了，这样就是一个西方的标准的一个好像绅士的画面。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们让它自然就好。就是到了这个年纪，老师自然的就想要让这个胡子出现，这样，所以就把它留下来了。是的，对，就是。然后呢，很好玩，有时候人家对你第一次接触的印象，比如说一开始人家看到我就是留胡子的，那我们人的头脑里面的印象就会想，这个人是这样子的留胡子的。如果呢，反而他把胡子剃了，大家反而觉得，你为什么没有把胡子剃了？反而就是跟我们第一印象不相符的时候，反而我们会觉得奇怪。所以如果人家认识你的一开始是没有留胡子的，可是你后来留了，人家会觉得很奇怪。可是人家一开始接触你是留胡子的，后来你把它剃掉了，人家也会觉得很奇怪。所以其实每一个人最好就是活出自己的特色就可以了不管你留什么，但是把你自己特色活出来，这个时候你会觉得最开心的不用太在意别人怎么看你太多这是最自然的。对，就像我们刚才老师带我们做了一个练习，然后呢是花就生成花的样子，是树就是树的样子，对，不需要互相比较。对你看那个野姜花，它就是开成它野姜花那个样子，他会想玫瑰花怎么这样一半一半一半好美，我野姜花也要这样子开成一半一半，那是不可能的。所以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色我们活出它就是最美的是不是？可是我觉得最难的是我们
有的时候我们对自己都不够了解，我们是野姜花，可是不知道自己是野姜花，然后只好从其他的花呀、草啊、树啊去看，就想，它长得很棒，我也想要变成它。那怎么办呢？我觉得这个是大家随着年纪的增长，可能都会越来越认识自己。可是这个认识自己的过程，好像不是那么容易啊。所有的孩子出生的时候，其实每一个人都是很知道自己的，很知道自己要什么啊，他哭了，哇，可能肚子饿啦，可能生病，就是孩子出生的时候，其实都是活出他很自然天生的自己。可是经过社会的这一些教育啊、制约啊等等这一些，很多时候我们为了符合别人的要求，然后就把自己的本性好像就 cover 住了。但是这个过程其实有时候如果我们有这份觉知的话，我们一方面就是学习外在社会的一些知识也好，跟人相处也好，但是同时如果我们有个这个机会，一边在学习的时候，一边我们也要去强调它你们内在的本质，你的本性，我们要去探索它，要让它活出来。所以其实也不是说我们受的这些教育或者是社会的这一些互动是错误的，不是，而是我们人总是要学习，同时把自己内心的本质活出来，同时跟外在的环境跟关系可以有好的互动，这样我们就可以去一方面开出我们自己美丽的花，但是又可以在这个森林里面不会说好像不知道怎么跟这个森林相处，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和谐的过程。但是现在社会有时候会太强调，就是我们要融入这个族群，然后你就要变成我们的一份子，然后呢你就必须要按照我们的标准这样活。那这样的时候我们就没有办法有一片这么大自然的森林，它就会变成人工的花园。人工花园也很美，只是说它是人造出来的。那人造出来的时候，它就会失去了某一些大自然的那个和谐，还有大自然蕴藏的某一些潜力跟奥秘的力量。所以反而是每个人要先活出自己独特的自己，然后活出来之后，再开始跟我们身边的人慢慢就去协调，找到一个好的方式，这样就会变成像这么美的一个大自然的一个大花园、大森林。就是大自然把我们创造出来，就是用这种方式。所以来到山里面可以帮助我们回归自然。你看每一朵花、每一棵树都是那么野，都是这样子，那么有活力，那么活生生的，然后就是不断的，好像我要长大，我要长，根本没有人说我这样子长这个样子，会不会隔壁那棵树不喜欢我啊？有的对啊，人就是这样想的。我如果不这样不那样那他就不喜欢我，没错。对啊，就是这样子。向大自然学习。对，那有的树你看它好像，因为这样子碰到了这个挫折，长弯了断掉了。可是有时候我就很感动，看到那个断掉树，它又再转一个弯，又再长得另外一个样子。虽然它好像中间折到了，但是它又可以再长出来。所以它真有无限的活力，不需要说每个都是这样直直的长这样的话才能够加起来，就会变成是一个和谐的力量。